我也真的是很新很新，戏剧零，音乐剧零，然后这也是第一次跟这么多人一起唱歌，一起为了一个表演。平常是跟乐手，但真的是跟所有人一起唱歌。上次啊，我上一次也有合唱团的经验，那已经是我14岁那一年。上一次14岁那一年，我跟所有人一起唱歌的时候，我们的指导老师就跑到我面前来说：“一亮，你等一下不要唱，你做嘴型就好。”这是不是我上一次？因为太嘴型就好，他用我声音逼催，就我声音从小就是这样，就是哑哑的，人家说烟嗓这样。然后老师就是在开演前就跑到我面前说了这句话，然后从此之后我就受伤了，然后催型。然后这个是接下来人生就是这一次跟大家一起唱歌第二次机会。所以你刚刚都是对嘴吗？你刚刚有对嘴吗？哦，没有，他是真的唱。对对对，所以有张好了，张好了，真的，谢谢梁导给我这个机会洗刷我我想看啊，16年来的阴影。对，希望这次可以为什么？你才30啊？希望这次真的了。可以为我的角色，虽然是一个客串的角色，但是在戏里面算是有一个小小的画龙点睛，希望我可以把它扮演好，不辜负所有团队所有辛苦的演员工作人员的期待。谢谢，谢谢一亮，那接下来就请艾瑞卡跟我们聊一下这一次的演出。其实我有演过，我是读戏剧系的，然后我上次演音乐剧是我高三的时候，然后。对，谢谢。然后其实我从小就非常非常爱百老汇，那是我的梦想之一。然后很开心，就是在高中毕业之后，我终于又可以做一个我就是属于像我的梦想的东西。然后我很喜欢百老汇音乐剧的那种音乐，所以像我们第一次读本，那个刚刚晨晨哥、嘉欣姐跟诗明唱的歌，在看不见的地方等你，我听到我第一次我就已经泛泪了。然后我很喜欢这种音乐，然后我觉得它是可以让大家在戏院的时候很开心，然后又表演的方法是不一样，像唱流行音乐不太一样。然后像我可能本身比较戏剧化一点，然后很想加那种比较台的舞步，像这种啊，刚刚经纪人说你等一下不要这样跳哦，可是我觉得很想要那样的呈现，所以就很开心。我现在在这个舞台上这样跳，我是合理的。对，然后也很荣幸可以跟这么多很厉害的前辈、跟歌手们、跟演员一起合作，我想这是一个很棒的学习机会，然后也是个很棒的环境，然后跟导演跟乐融哥，就是我觉得这次的机会是很难得的，然后很开心。谢谢。那我们知道我们这边有三位的隐藏版小老师，对不对？是我们的杨轩，还有逸轩，还有叉烧。但是也聊一下这一次我们的一个合作过程。先事情杨轩好了，想要先帮我们聊一下。就是其实我是音乐剧演员，就是我现在的职业就是专门在台湾做音乐剧的演出。可是这次也会觉得相当激动，原因当然第一个是谢谢果陀，让我们剧场演员有机会可以跟。就是诸多在荧幕上面，不管是小时候还是前一阵子在看到的那个就是 star 们一起合作。然后第二个更激动的点是因为其实台湾近年来的音乐剧都做的比较小型，然后这一次大概是少数的近几年来少数的比较大的作品。然后我们以前刚出来的时候有演过很大的作品，然后好几年没有了，所以很希望这一次就是可以在一个这么坚强的阵容，会有这么好的创作团队的加持之下，这次可以演得很好。那这次的角色也比较奇怪一点，叫 X 夫人，就是其实我本人很年轻这样，所以是要跨龄演出，应该是 double， 所以我也希望我可以就是演好这次的角色。谢谢大家。谢谢杨轩。现在是逸轩也帮我们聊一下呢。好，大家好，我是逸晟。然后其实我是一个歌剧歌手出身的，然后我演出的歌剧大概十几出，但到这几年歌剧市场一直就越来越多，每年都有很大的制作，但是音乐剧好像少了点。那在我演出歌剧的时候呢，就会发现所有的观众就会看着你，然后眼睛就会这样子一直瞄，就他们需要看字幕。但这一次能够我希望能够这一次我们演出的时候，大家可以不用再去看字幕，因为我们唱的是中文，然后我们是用台湾人的那个人情味，然后去讲一个属于台湾的故事，就是用台湾人的互动去说故事。那我觉得就是也蛮激动的，就是能够跟一些跟荧光目前看得到的情
妹们一起工作这样子，很他们两个有正常，很开心。然后希望能够这样子大型的制作能够越来越多，这样子国人就不用只有看就是外国的音乐剧，可以多看一些由台湾人做的音乐剧这样。谢谢医生，那接下来是邀请叉烧也为我们聊一下。大家好，我是叉烧。我本身也是个剧场演员，然后因为在大学的时候接触的都是一般的比较写实的戏剧，然后可是知道火陀一直都有大型的音乐剧作品，所以从那时候其实就是一直很想，就是希望以后毕业之后有没有机会能够参加火陀的音乐剧的制作这样。然后对啊，因为刚好这几年大概三四年台湾才比较多大大小小的音乐剧的作品出现，那这次真是我第一次在火陀剧场能够参与到音乐剧，真的很开心，谢谢两导。谢谢大家，谢谢。那现在我们是不是邀请我们的导演还有我们剧老师跟总监，我们一起先合影，让我们所有朋友先视线交给我们正前方。好，我们一起比一个赞好不好？我们这次票房真的是非常的厉害哦，就是王牌阵容，让大家非常的期待。好，那我们所有的视线先给正中间的媒体摄影朋友。好，正中间朋友这边画面还需要再补充一下吗 ？OK， 好，那现在我们视线交给我们演员右手边，演员右手边这边的媒体摄影记者。好 ，OK 吗？好，那我们左手边这边也给我们一个视线，那请给我们左手边这边的媒体朋友。OK。好，我们比一个爱心好不好？我们最近非常这个非常流行这个姿势，爱咬我们的吗？这个爱心姿势哦，非常的切题。好，那我们这个画面还有没有媒体朋友需要再补充呢？好，右手边我们在伊莎，好，我们请我们一样比这个爱心姿势哦。待会我们这个姿势正前方也补一张哈、哦。好，右手边这边再帮我们留一个视线。OK， 好，我们正前方一样这个姿势，好，我们正前方的媒体摄影朋友。I love you， 各位。好 ，OK， 好，这画面还有没有朋友需要补充呢？没有 ，OK 了，好，谢谢，那镜头。那我们就一边唱一边读，单单的呀，声音单要到，双面声。好，我们在前方哦。好，好，那右手边这边的摄影，右手边视线，右手边这边，需要点背景音乐吗？好，我们一点背景音乐，好不好？好，来，我们左手边的视线，跟我们左手边，OK 吗？好，最后的我们最后最后念下一张。好，耶、yeah. ，OK 了，好，谢谢，谢谢，谢谢我们所有的演员。